中华民国手足球协会裁判与教练制度，为了培育下一代，我们有更多的教练跟裁判能够让我们的赛事更加的顺利跟正式所以我们中华民国手足球协会推出了裁判的考核制度，目前总共有分成 C 级、B 级跟 A 级裁判，然后另外还有教练也是 C 级、B 级、A 级。那要考到相同的教练就是去教球的你必须要有相同执照的裁判等级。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要讲解的是裁判制度跟教练制度是要如何考核通过。那针对技巧考核，要当教练必须你要有足够的手足球技巧，你才能够教导下一代怎么样正确的使用你的技巧。那所以说我们就有5项技巧考核，5项技术考核里面包含的有右手运球、左手运球、传球、拉杆或对杆跟换杆，这是5项技巧考核。然后教练除了要通过5项技巧考核的不同等级之外，你还必须考过相同执照的裁判。那裁判要怎么考核呢？裁判的考核分成笔试跟术科，就是这两种那笔试当然就是国际桌上足球总会的规则的考试笔试的方面。然后实际测试赛的执法考核通过，就是实际上有一个模拟赛，然后你要担任裁判，然后现场担任裁判执法是否有犯规，要有做出正确的判罚等等。然后要到更高的等级，你必须在实际的赛事上面执法超过一定的数字上，而且并且通过大会跟那个协会这边的认可，你就可以升级好，那我们针对5项技巧考核的部分，我们要进行如何考试的讲解好，那5项技巧考核，第一项是右手运球。右手运球又分成3个等级 ：C 级、B 级、A 级。也就是说，你要考过 C 级的教练的证照，你必须要符合 C 级的右手运球，至少C 级的右手运球。那 C 级的右手运球的次数要求是50次以上，也就是说，考试在当下球过来放上来之后，准备开始考试，你就要能够连续50下，撞到一个人偶算1下。50次。那考试的中间规范就没有分别说你要用哪个人偶，你可以用圆的人偶、近的人偶都可以。总之就是50次不能断。如果中间停球允许重来1次，或是压到球允许重来1次。如果一掉球，那次考试就算最后成绩掉球那一下就是你最后的成绩。第2项左手运球。要符合 C 级的左手运球，你就必须运球次数超过50下以上。B 级就是75下 ，A 级就是100下。那一样，考试制度跟右手一样放上去之后，运球超过50下，中间如果运球中间如果你有压球或停球，允许重来1次。如果掉球，就直接那次就是你的最后成绩好，所以也没有规定说你要在哪个人偶运球。你在任何一个人偶运球都可以。第3项传球，在考试中间我们会进行30次的传球测试。你要符合 C 级的传球，你必须要成功30次中间要成功15次，而且每次成功传球的时间必须小于0.7秒，也就是出手到接到球这个中间，你必须在0.7秒内完成。不包含球掉了之后的接球，是在碰触到接球方的人偶的时候，你要在0.7秒内抵达就可以。所以我们不允许这种传球，极慢速这种传球，必须在0.7秒内完成。那传球中间如果有掉球，不属于成功1次。传球中间就是要完全让球稳住。考试中间我们会配合录影，来判断你的传球是否有符合每次0.7秒内完成。
传球考试我们只测验墙壁传球，不测验其他传球。5项技巧考核，拉杆或推杆，一样30次的拉杆或推杆中间，你要选择拉杆或推杆都可以哈。30次中间你要成功15次，你就符合C级的5项技巧考核的拉杆或推杆。那拉杆或推杆我们只考核远动哦，所以我们的防守方站姿是这样子。如果你是拉杆，站姿就是防守第一个洞跟防守第二个洞，所以留下第3个洞的空档约2.5颗球的距离，让你来执行拉杆。好，那如果推杆的话，同理哈，一样中间的人偶挡住，远的人偶放开一个2到2.5个洞的大小，让你执行推杆。那我们来，所以拉杆就是0.7秒内完成拉杆就可以哈，这样就算失败1次，这样就算成功1次。好，一样我们会进行录影采证。如果你的很明显0.7秒内就完成1次拉杆的话，我们就不用调录影带。考核的人认为你在边缘的话，我们就会调录影带来看你的拉杆至少有没有在0.7秒内完成。5项技巧考核，第5项推杆。推杆你可以执行推换杆或是拉的换杆。推的换杆就是这样子，好，推的方向的换杆，或者你要执行拉方向的换杆都可以。好，如果你执行推的方向的换杆，我们把近边用2人杆挡住近边，后卫杆挡住中间，那你执行推的换杆。那开始的线换杆开始的线必须在这条线以后。所以你要在这边都可以，就是不能在这边，好，所以开始的点会是在这边，好，拉的换杆也是一样，开始点放这边，那一样执行30次的推杆射门，那必须成功15次，而且每次在0.7秒内完成，才算成功，这样算成功了。所以，我们中华民国手球协会的裁判跟教练制度，就是为了培育我们下一代，让我们的下一代的手足球选手有一个正确的人可以指导，并且在比赛中间有认可的执法裁判在场中间，然后来教育更多的新的下一代有正确的比赛规则跟比赛观念。好，所以我们中华民国手球协会特地。从2014年起，我们开始执行了这个裁判跟教练的制度的考核。好，那你要符合考试的，你要能够来考试哈，你必须是中华民国手足球协会的现役会员。好，除了入会之外，你必须还要缴交年费。好，那考试必须还要交考照费。那完成考试，我们的考试哈，考试必须要考照费用是1200。那如果你考失败了，我们下次开班的时候，你只需要缴交300块，就可以再重新测验1次。好，考照费包含了除了考试的教练费之外，我们还会有裁判的徽章。好，你如果考过了 C 级、B 级、A 级的裁判的话，你会有裁判的臂章，你可以缝在你的手球协会的衣服上。未来执法的话，就必须要穿着有缝有臂章的裁判臂章的衣服来执法。好，那总而言之，这个不算难的考试，但是也是有一定的难度了。那我们鼓励所有更多的想要有心来增加自己手球技巧，或是让更多新手能够来享受手球的快乐的朋友。来加入我们的行列，来一起来让我们的手球环境更加美好。谢谢大家。